滴滴滴，找手镯啦，找一个57圈冰冰透透的洒金。可以啊，直接多少预算？9500啊。9500，大哥，上次我们买的那个又不冰又不透的，都要8000呐、啊。你9500怎么找啊？找不了。哎呀，你帮姐姐找一下嘛。姐姐是个宝妈，自己在家带孩子，然后她攒了半年的零花钱，想买一只不灵不灵不灵的手镯，好好打扮一下自己。不灵不灵的洒金，我们不是没卖过啊，之前最卖的最便宜都是18000-20000多的东西，9500很难呢、欸，哥。你去找一下嘛，帮她完成一下心愿。那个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，都下雨了，你看都为我落泪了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赶紧的。哎，来找你还能干嘛？找你吃饭呐、啊？找你买货啊？是别提买货的事情了，好吗？啊，今天要找个洒金，有没有洒金？没有，没有。你能不能让我消停一下？不可以，我都已经很久没来了，还让你消停？我自己找到啊！你让我找到，你就遭老罪了。那你找，这不有吗？这不一大堆洒金？那个叫洒金？这不叫洒金，叫什么？叫生锈吗？那是洒了一大坨，不好看。没有了，不要找了。我就要找，结果怎么样？绿底的。带洒金，这种就是白底的带洒金，你看这个会有一点污迹的，这个污迹做不掉，而且里面的棉有点重。看一下这个吧，没有预算就不要看人家的饼了，看胚吧，看胚没有卓星能便宜一点，是吧，哥哥？我都没拿那个有卓星的，多少钱？3000。拿两块拿。好嘞，拿两块拿袋子去，3000。那你给个价嘛。2万，便不便宜？那这种呢？那种你就别谈了。干嘛呀？现在那么抗拒我的，好给一个价了，2万看不到，圈小小的。跟你谈我会当面的。又薄薄的，又有点冰渣渣。对，还有裂也不要买。裂倒没看见。有裂。没有，没看见。多少钱嘛？给个实在一点的价。2万。实在的。2万。5000啦。我看看圈口合不合适嘛，啊，都57，以后很难看的，不要买了。好，给个价啦，这就是几千块的，好给啦，你给个实在价。16000。8000啦。头疼。他肯定是没有午睡，今天整个人就很懵。不是，跟午睡没关系，跟你。9000啦。5000。9500。你妈妈。9500啦，50000内啊，没有那么多钱啦。这货不够啊，要打雷的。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所以我得赶紧买完回去。9500啦，放一个啦，哥。这姐姐很不容易的，她自己在家里带小孩，攒了大半年的钱才买一个手镯。这手没有卖过这么便宜。那就最后一条就便宜卖了嘛，你这些新的就可以卖贵一点。当送人家个礼物嘛，人家过生日啦，想给自己买。好看的手镯，就喜欢洒金，别的都不喜欢。可以谈啦，9500啦，我走了吧。给我啦，可不可以？我自己加工。他是要跟我拜拜的意思吗？对。好，那我一会给你转钱了哦，我不拿你福利，放心，我自己加工。让我5天之内不能看见你。可以，这个一个星期之内不会再来，行不行？好，我走了。它其实很冰的，不过现在没有拉过光，你们就可能看不出来它的冰感。然后有一点点的小冰渣渣，那我们正常起货要3天，不过你们下一秒钟就能看到起货啦，咻。